熟了！哇，咱家大个肥猴又降价喽！哇，嘎肥！大哥，你家这么肥的大肥猴降价了，给几斤啊？给6斤啊，小妹。6斤也不多呀，别人家都给7斤了。那我给你加1斤，我给你8斤。力度再搞大点呗，我可是你家老回头客呢。真的假小妹？真的。小妹，你看咱家生蚝这个品质，都是这种壳薄薄又厚实。你收到货啊，清蒸水煮怎么都好吃。咱就这个肥度，再给你加2斤，一大箱10斤还给你包邮。